泰坦尼克号是一部由詹姆斯·卡麦隆执导的美国浪漫灾难电影，讲述了在1912年泰坦尼克号船沉没时，一对来自不同社会阶层的年轻恋人艾玛和杰克的爱情故事。影片营造了船上豪华和浪漫氛围，并且描绘了生死存亡的压力。除了浪漫情节，影片还展现了当时的社会现实、阶级问题、性别角色和家庭价值观等多重主题。该片以超高的票房和丰富的视觉效果，成为了一部经典的爱情电影，备受世界观众喜爱。影片中的主题曲《My Heart Will Go On》也成为了影史上的经典之作，融合了电影的浪漫情节和悲剧色彩，让人印象深刻。